大树拦腰折断，躺倒在铁轨中央，消防人员还得动用器具锯断才能移走。然后就啪啪啪啪，好大声就开始起火了，这样子啊，火越来越大，我就紧张了。这一烧起来是整片的。2号中午12点左右，花莲美仑华西路民宅旁10公尺高的树木被轩兰诺的强风吹断，先压到高压电缆，一度冒出火花，最后横躺在台铁花莲港支线铁轨。所幸这里主要是负责港内货物运输，不影响旅客，也没有人员受伤。位在基隆的大楼建案，最上层鹰架被风吹得东倒西歪，1楼地面已经有很多的鹰架掉落，车道一度封闭，就怕砸伤人。基隆另一处招牌也被风吹毁，半挂吊在单行道上，警方赶紧拉出封锁线。风很大，整个掉下来了。所幸掉落时间发生在清晨，风势强大，才会让各地传出灾情。明天大概慢慢的往北上来的时候，其实它暴风圈第一个可能配合它的强度有增强的情况，然后它暴风圈也有持续扩大的情形。那目前这个时间来看的话，最快我们的入境预估时间会落在今天的午夜前后。根据气象局预测，轩兰诺台风有机会在9月2号深夜到9月3号清晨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7级暴风半径出入位置可能在东北角的新北或是宜兰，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就落在9月3号礼拜六，北部、中南部山区会有豪大雨发生，一直到9月4号下半天雨势才会趋缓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